很多人让我也聊聊张同学，蹭一波热度。好的，我来分析分析张同学视频当中的细节，通过细节回答一些大家对于张同学关心的话题。他是自己拍摄的吗？在我看来，他是主要的摄像师，而且是用手机拍摄的。在10月18号的虚不受补里面，41秒处电视机反射出了他拍摄的影子，1分35秒车窗上看到了他，同样的画面2分35秒也能看到。还有10月21日的视频感谢大叔的34秒和1分24秒也能看到他手持拍摄的样子。那么所有的镜头都是张同学自己拍摄的吗？不是的，有些镜头呢是别人帮忙拍摄的。有些朋友说架子拍摄不行吗？一些拍摄用架子完成不了。在虚不受补的3分07秒，张同学结账离开，这个镜头跟着人走了一下，这是别人手持的。还有3分17秒也是张同学离开了商店，这里的机位也向前移动了一下，而且特别平稳，可能有稳定器之类的。但是张同学能拍的我觉得都是自己拍的，比如感谢大叔4分08秒，大叔在吃东西，张同学用手机拍摄的影子电视机屏幕里能看到。有些人说呢，帮他拍摄的是谁呢？不知道，可能是他的伙伴，但是这个人露了一下影子，就是他。看到这里还能继续看下去的朋友，请帮我评论一句细节。那么张同学的视频专业吗？专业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首先他有导演思维，看虚不受补的1分59秒张同学进入了药店，老板娘入画，但是他的视线并没有看着张同学，而是看着地面然后再抬头。那是因为有人跟他说了要走到这个地方再说话，这样画面更好看，所以他低头是在找这个点。按照逻辑他本来应该一直看向门口嘛，这就是导演的工作了。另外11月2号的完美竣工里面2分39秒张同学的拍摄角度在这里，而同伴看向这边，从逻辑上呢，张同学这个角色就在那儿嘛，所以同伴的视线完全没问题，这也是专业的导演思维。你仔细看的话，他的视频人物视线都是没问题的。然后是编剧角度，这点我非常的佩服他。几个细节，同样是虚不受补的43秒，这个抽屉里满是六味地黄丸，补肾的，这才推导到进了药店，老板娘直接给到了六味地黄丸，因为他经常买嘛。那为什么要补肾呢？小细节，在翻出书本的时候直接带出了一张小黄碟，这是个有趣的小设计，一个镜头补全了剧本的逻辑。同时在完美竣工里面，这张碟又一次出现了，而且被藏在了另一个地方，被子下面。那碟的内容也给出了18岁以下不能看，而张同学又一次掏出了和补肾有关的东西吃了下去，几个片段就把人设做了出来。从剧本方面来看非常专业，我觉得是有过相关的从业经历的。有些朋友说他的生活会不会就真的停留在看碟娱乐的阶段呢？当然不是，他有手机呀。从摄像角度，完美竣工的1分58秒前景是植物，后景是人。感谢大叔1分45秒出门的这一刻，前景是墙，人在后景，这都是专业的摄影方式。另外在虚不受补的药店环节，他找到了很多角度，避开了镜子的穿帮，从取景看水准挺高的。再说两个细节，虚不受补和完美竣工里面抽屉里放的东西是不一样的。在虚不受补里面放了少林小子的碟片，可以让观众产生共鸣，而且抽屉里的东西呢是摆放过的。看了完美竣工，你发现抽屉的摆设完全不一样了，这就是专业，为剧情服务。而出门在鞋子里藏钥匙，设计感十足，趣味性拉满。你就说实话是不是很细节？后期方面就不用说了，是高手级别的。而且我觉得剪辑方面应该有帮手，不然剪辑量太大了，一个人忙不过来的。最后回答很多人关心的问题，张同学的视频我自己能不能拍呢？可能你会说他那么专业我恐怕拍不了。不，你能拍，因为张同学给了一个很好的示范，叫做轻设备轻团队重创作。好的视频呢，不是设备有多专业，拍摄有多完美，而是内容有趣，构思精巧，展现生活当中的细节，表达生活里面的美好，这才是重点。同时呢，张同学的视频造价不高，你不用去弄一些特别专业的设备，用一部手机真的可以完成边拍剪，你大不了多试几次嘛，多尝试，带个充电宝就好了。你不一定要达到张同学那样的专业，但是依然可以完成趣味性，可以记录好生活。希望看到大家拍出更多有趣的视频，也希望身边出现越来越多的张同学。